短期的时间来讲的话，因为比较长，没办法大量的最重要的时候就是做不球的游戏，而这些在也有我们在做的。厂商在时间内赶不上出货，愿意可采用其他的方式，比较像是外套包好的处方药和药价2000块，可以服用5天，抓药材回家4天，1片250，便宜很多。不过最便宜的。